好在钻石公主号上面的19名国人，在昨天晚间是搭着包机回到了台湾啊，而且呢是直接就送往了医院来进行筛检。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在今天表示了这个最新的状况，说目前是没有人出现发烧、咳嗽等等的状况，也全数都已经完成了采验，就要等待检验的结果出炉。他们的行李呢也将会集中保管14天，确保不会有任何接触传染的可能。钻石公主号上的国人包机回台，就直送医院进行筛检。22号凌晨12点，所有人在负压隔离病房完成采检。检验的工作现在目前正在进行中。今天早上到目前为止，都没有发烧，也没有特殊的状况。指挥中心说，目前没有人出现特殊症状，还在等最后的检验结果。旅客的行李也谨慎保存。他既然从船上下来，他所可能凝聚的一些病毒的可能性很高，所以我们就让他暂置14天。行李在日本上机前就先消毒过，接着全数包膜。到了台湾卸下行李，再次消毒，统一保管14天才能取回，确保14天后病毒死光了，不会造成接触感染。小心再小心，风险才能降到最低。华视新闻罗绿云、彭冠霖台北报道。